虽然我总对小猫说没我在谁还把你当小害宠，但其实我才是离不开小猫的那个。每天都会观察小猫的状态，因为小猫不会说话，很怕它哪里不舒服了，我没有察觉到，想随时随地和它待在一起，所以就连卧室都放满了小猫的东西。很多人都问平时会让小猫上床吗？当然会啦，只是床单要换的稍微勤快一些，因为毛毛实在太多了。不过洗4件套对我来说也很简单，让家里的海尔云烯白376洗烘套装来就好啦。它的精华洗技术会先将洗衣液跟水混合，喷到衣服上再开始，这样既节约了水，又省去等待浸泡的时间。配合直驱电机，半个多小时就都好啦。如果要洗豆包的小毯子，还可以用速洗，15分钟不停的转，也会洗得超级干净。洗完再放进双擎热泵式烘干机里，内筒可以从2个方向均匀吹风，干得很快。还不会缠在一起，我的4件套每次烘完都软乎乎的，边边角角也不会潮，直接收起来就可以。上面的毛毛也收集到这了，看看这效果，对我们养宠新人超级友好。自从有了海尔云烯白376洗烘套装，也给我节省了不少时间，多的时间就又可以和宝宝在一起了。妈妈，本宝也离不开你了，有妈妈在很幸福哦。